人到了这个年纪，要烦恼的事就越来越多。哦，是紫藤家家主啊？怎么，你家里那个儿子又让你头疼了吗？我家那傻小子，不提也罢。只亲亲他妈妈和哥哥也就算了，成天一看到我就怕，我还什么话都没说，他就立刻反锁房门。我看起来就那么难相处吗？青春期的小孩就是难猜透。像我儿子哪里都好，可自从上了高中，不像以前那样叫我爸比了。今天周末，我问他要不要一起去游乐园，他居然跟我说：“我和同学约好了出去玩啊。老爸，你要没事干，不如多去认识点朋友。”兴许是叛逆期到了吧，我倒巴不得我那个傻儿子和你儿子一样，说话直接一点，不要老让我去猜他的心思。你们一个是独生子，一个兄友弟恭，我就不一样了。理事长怎么也来了？我家里那3个孩子，就没一个省心的，彼此之间关系不好不说，还都喜欢怨我。老大呀，怪我偏心；女儿呢，怪我工作忙。最小的那个最不听话，天天结交些狐朋狗友，搞什么海盗团。都是被那帮小崽子给带坏了。家里孩子多，确实不容易。像我宝贝儿子，独生子，他从小成绩好，学科全能，孝顺又听话，只是最近不亲近我。这个人是不是在炫耀？我前2天照网上教程，给儿子亲手织了条围巾，打算送他生日礼物。结果他说：“虽然围巾很好，但我生日是在夏天，好吧？”他果然是在嘚瑟呀！你们这算啥？老夫的3个儿子才叫人操心呢。你有3个儿子？是啊，一个就知道追着小女生啊，还天天跟着她往高一跑；一个呢，天天逃学不见人；还有一个今年刚升高中的家里蹲，只知道打游戏，不肯上学。而且上次老夫还听到班里的学生背地里议论我，说我跟不上时代，说话声音隔着3条走廊都听到了。班上那个风纪委员还天天扣我儿子的分，我都让他别那么严格了。再这样下去，我儿子都要留级了。你别以为老夫不知道，学生们背后都怪老夫。他最近好像晒黑了。这蘑菇。我听说你们听听，多吃点汉堡，这是学生会做的事吗？是吧？